男朋友有超能力是一种什么体验？我靠，帅！我还想去一个地方，哪儿？海底世界。开心吗？这是海底世界吗？你这个人表面上整天西装革履人模狗样的，其实骨子里根本就是一个老狐狸臭流氓。我有一个问题要问你，我好看吗？还好啊。哦，好吧，那我还有机会。我是宇宙超级无敌美少女风双双。我是宇宙超级无敌美少女风双双的男朋友。是不是比唐甜？齐勋，齐勋，醒醒啊！